你敢相信吗？这位每天被折几百次的采蜜师，竟用66元彩礼娶到了媳妇。在西双版纳基诺山，他传承着1000年采蜜绝技，是全村唯一通过严苛考核的空中采蜜人。这里面有大黑熊吗？对。遇到大熊危险还是遇到野象危险？一样先。一样危险。对。哦，回来采一些，回来还这个无花果是吧？这就直接可以吃了吗？吃里面的。哇塞！你采什么菜？这是篱笆菜，我们这边叫。哦，就这种嫩嫩的，是吧？对，煮汤。野生芒果，朋友们。啊，这个真好吃啊！这个芭蕉。跟我一起扎进原始雨林，揭秘野生挂蜜的故事。它啥高度？我跑的不？那都不能绿小豆沟对面绿带的，绿出带面。挖出来没有？挖出洗它。揭秘彩礼不过100元的神奇基诺族，还有全村都是光棍的少妞村，竟藏着什么秘密？5天沉浸式体验，带你看最野云南。他在那儿等我们，应该是这儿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好的。虫太多了，摆这里的。摆这里啊。那里虫太多了。哦，好的。我说我带你们去吃。不用，昨天太晚了嘛。到了，下雨了。光头自己加水烈做。好的，好的。你有20多岁？31。31岁。啊，31岁。我看你孩子都2个了，对吧？大的那个要到12月份要到11岁了。哦。小的那个6岁。对。结婚结得早。过香蕉，过蜂蜜。他们那儿的收入。他们这儿主要是橡胶。主要是橡胶。现在我们吃完午饭就准备出发啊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我们到了啊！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原始森林，你看这个树，参天大树。我们也要穿那个防护服啊。对，这是啊，等一下穿的。等一下穿哈啊。现在穿了就热，又不好走路。对。等一下到了树底下再穿。我带片吧，师傅。哎呀，该热了你。你也厉害了，我也这样我的。哇，我们感觉已经真的是走入这个原始森林里面来了，这么大的树。这个路是你们自己砍的吗？他们骑摩托车都能下来。啊？他们骑摩托车都能下来。骑摩托车啊？下不来。下不来吧？这不敢下。这个蚂蚁咬了才疼了。蚂蚁咬了。刚才有几个蚂蚁，那个大蚂蚁把我咬了。哦，这有野生无花果吗？这我们人不能吃，这个野猪不爱吃。哦，就这个点，中间这个点，最亮的那个点。这是野生的竹笋，苦笋嘎。苦笋，它是苦的，是吧？对，这掰的这个。哇，这个嘎嘣脆啊，这是苦的。这是苦的。我尝一个吃一下。苦甜的。真的是苦的。就是所以叫苦笋嘛。苦竹笋，这能吃的吗？能吃嘛？能吃。等一下去到下午饭，我搞给你们吃那个。太苦了这个。等一下我去挖
化了，搞给你们吃。里面的这个就不苦了，里面星星是不苦的，里面星星啊，里面星星是不苦的。这个太苦了。里面那搞那个，我们就喜欢吃这个。哦，你们就喜欢吃这个？嗯。哦，这个就最香了，这个就你们不爱吃哦，苦的那个，你尝一下，炒的也可以吃，炒的也可以，但是也是苦的，也是苦的。炒了就没那么那个师傅讲那个一种味道。哦，你们吃生的还是？那个生的也可以吃，生吃也可以吃，生的可以吃，生的可以吃。嗯，这比药还苦啊！这个就是甜的是吧？也不甜，也不甜，就没那么苦。这是没法吃的，没法吃。有法吃。等一下到家了，我搞给你们干。啊，这个稍微好一点，好一点。它那个煮熟了以后，那个蘸水冲一碗，然后蘸吃。哦，蘸着吃。对，但那个更有味道。哦，蘸着吃。中间的还是那个就不苦了。这个就不苦了。我们就喜欢吃这种，喜欢吃这个啊。嗯，他们喜欢吃这个。你们也在吃看，你先尝啊。苦还是苦啊？苦。刚才没苦过。不。嗯。也苦。哎，哪个叶子？这个大叶子。这个。不要碰它，它会咬你的。这是活马。活马哈。活马。这个叶子是活马。对，我们这边的活马，它会咬人吗？会吗？跟咱那边的实际上是咬不到的，就是手背上会咬。哦，有毒的。还有这个，跟咱这边那个活马不一样，不一样哦，还是有点苦。哎呀，这个很嗯。口味拉黑了。第一次吃苦笋，这个是什么玉？这是玉子吗？这是野生的，野生的。野生的，这它里面会开花，香香的，嗯，比香水还香。嗯。哎，不是这个玉子挺好吃是吧？不好吃，这个麻的这个。哦，这是麻的，野生的。吃这个。嗯，我们当地都不吃这个。不吃这个啊。这个是什么？它是寄生在上面的。这个我也不知道，这个我都忘记了这个名字。你看它下面它没有根的啊，你看它这个根到这儿就没有了。啊。它是寄生在上面的。你看这个，这棵树好大。你看这个，哇，这个松树好大。差不多有100多岁了，那棵树。有100多岁了，那有个主干都已经，它这里面都已经空了。里面是空心的。里面是空心的。老化了那个。你看，这边这一棵都已经死掉。山里面的动物就是藏在那里。哦，动物就藏在里面。那些果子狸知道吗？果子狸。啊。哦。果子狸就爱去那个洞里面。哦，那种洞里面。快点！啊！螃蟹！螃蟹吗？野生的螃蟹。哦，哇，进去了！我把你掏出来啊！哇，这么大一个。这个小了，这小了。大的还有很大的啊！对，这是野生的啊。野生的。它会咬的啊！这钳子，这个钳子会咬。对，给它放生了啊！放生了。你们这里的雨林徒步就是这种吗？对，是这样的，就是这样的。想不想去体验一下？哎，但是那个也是没必要体验的，今天体验了就好了。今天已经体验了。啊，今天你这个我们的体验这个效果还相当的不错。如果你去了那边就还要出钱。对。今天我一天好几百。免费给你带的。今天算是免费体验了。那个小伙子他前面带路也是，这个路线也不扛。啊。我忘记带刀了。忘记带。这是自然风，直往上，风吹的时候把这个是吹倒了。这个是自然风吹倒的吗？对，自然风吹倒的。哇，这个是从那边倒下来的，上面那边。哦，从这边倒下来的。对，不敢走得太近了。可能看到了，可能昨天晚上风把这个树吹倒的时候就把它斩育了。哦，可能是这样。你看，一个小小的，今年出生的吧？它身上还有那个露水还没干嘛。哦，它一动不动。昨天在树上。它这个是在等猎物。
哦，它是在等猎物，对，水里面的东西，对它在等。它机构那边什么东西，机构就吃什么东西。哦，那是不是一般都不伤人？是不是？会伤人，会竹叶青会伤人的。主要是我们不能动它。哦，我们一动它就会伤人。它就会伤人。小溪头上那边有野生香蕉。这个树叫什么树？这个杀人杀人。有没有听说过？我有听说过杀人。不要采。这个好像是杀人，是那个调味品吧？对对对，炖菜的那个。不是对菜的，不是炖菜的吗？中药。中药。哦。那这是结果了，这里。它的果。就这个。椰的果。这个。这上头采的是要采的。哇塞！老公，啊，看到好起来了。今天我就来徒步雨林徒步了。对。半山深处自然美啊！哎，野生香蕉树。那你看，看到以前那些客户进山不？进，也进山，也进山。哇塞！他们都要来体验一下，这样的好。这才是。今天我们的那个目的的树就是这棵树啊！你看，哇塞，好高啊！这个树有70-80米高吧？有没有？60米高是有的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，哎，有8、9个啊！10多个吗？12个。你是下面看到了还是上面去数过？数过。哦。你看啊！哦天！亚马逊哈啊，对，他什么时候再回来呢？明年的2月份。啊，明年的2月份他还住这棵树上是吧？对，他还会回来这里的。哦，他像候鸟一样迁徙。对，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开始换衣服啊，换的防风服，马上开始行动，要上树了。哎呀，朋友们，开始了，衣服也换起了。这个树写了字就代表是你们的是吧？对。哦，这个就可能就受法律保护吧，这个。然后这棵树有多高？我的天了！往下看那个真的那个感觉，哇！它是每一步都有钉子。这个树太高了。来了，开始了。嚯！
通拉上去了。发。又把通往上吊了。